乌克兰军队绝地反转，普京内外大破损。西方国家敦促联合国控中共反人类罪。记者会冷场，中共发言人尴尬退场。贵阳大白接力传10000多份菜被接丑。民调显示，美加民众多数认为中国商品构成最大健康威胁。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希望之声 TV 环球看点，我是王静怡。今天是9月12号星期一，我们来关注下面一组消息。乌克兰军队近期在哈尔科夫以南吹响了反攻号角，屡传捷报。英国国防部12号指出，乌军目前收复的地区比伦敦都会区2倍还要大，俄方很可能已经下令部队全数撤出哈尔科夫。乌军在最近的48个小时内展开一次快速的绝地大反攻，首先在10号成功的进入哈尔科夫州原本由俄军掌控的重要补给城镇伊久姆库普扬斯克，继8号宣称收复1000平方公里，10号晚间又收复了2000平方公里。一位伊久姆的居民向卫报透露，乌军已经顺利进入伊久姆，此前俄军迅速撤退，留下弹药和装备。俄罗斯在乌克兰哈尔科夫州指派的州长甘切夫表示，上周对该州展开闪电反攻的乌克兰士兵总数达到了俄军加亲俄部队总数的8倍。面对战事受挫，莫斯科已经对当地的乌军进行空袭回应。乌克兰南部靠近赫尔松地区，乌军先前摧毁横跨第聂伯河的重要桥梁安东尼夫斯基桥后，俄军的后援补给作业受挫。尽管俄方积极地抢修桥梁、建水上浮桥，但乌军攻势不断，建造工作停滞不前，目前还是不能将足够的物资送到赫尔松前线。乌方12号的一份声明称，在反攻行动中，俄罗斯军队的人力遭受严重的损失，其中包括海军陆战队第810独立旅损失了近 85% 的兵力。根据乌克兰国防部公开的数据，俄军已经在整个特别军事行动中损失了超过50000人。但根据目前外流的俄罗斯财政部的报告，显示俄军实际阵亡人数恐怕不只是50000。因为俄方的报告中，俄罗斯政府需要拨款3610亿卢布用于阵亡俄军的抚恤，平均每人约700万卢布，阵亡者总计48759人以上。俄罗斯财政部还要求在下半年再增加2710亿卢布，明年增加7240亿卢布，以满足抚恤要求，这还不包括伤者的抚恤。这样看来，俄军的实际损失数字甚至超过了乌克兰国防部公布的数据。随着乌克兰东线的反攻快速推进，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11号表示，俄罗斯不排除谈判的选项，不拒绝与乌克兰进行谈判。但在乌军局势扭转的情况之下，泽伦斯基表示不急着和谈。而普京在国内也面对更多的质疑声音。莫斯科的洛莫诺索夫斯基区区议会的市政代表发表声明，呼吁俄罗斯总统普京辞职。他们在该区官网发布声明，强调普京及其下属咄咄逼人的言论已经将俄罗斯推回冷战时代，使俄罗斯再次开始被恐惧和憎恨，再次用核武器威胁全世界。他们认为俄罗斯政府的管理模式已经过时，阻碍了俄罗斯的发展及潜力。洛莫诺索夫斯基区成为近日第二个冒着风险要求普京下台的俄罗斯地方当局。总统泽伦斯基则在11号播出的 CNN 专访中表示，乌克兰的主要目标是收复失土，将俄军彻底赶出我们国家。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司令扎卢茨尼周日透露计划，乌克兰部队继续在哈尔科夫州朝北面、南面和东面三个方向推进。俄罗斯部队周末从该地区主要堡垒伊久姆撤退，是3月份撤离乌克兰首都基辅以来的最大失败。数以千计的俄罗斯军人抛下弹药和装备逃亡。英国国防部表示，乌克兰反击行动迅速取得进展，无疑对俄罗斯整体作战计划产生重大影响。乌军高层可能会把握机会加强煽动新战工作，因为连日来军事行动受挫，俄军对领导层的信任恐怕已经有所动摇。联合国人权报告发布之后，中共颜面大失，受千夫所指。北京当局恼羞成怒，指使驻联合国大使陈旭放言，无法和联合国人权办公室合作。
人权报告指出，中共侵犯人权的行为可能构成危害人类罪。陈旭抱怨，这是对中共政权和做法的毫无根据的指责。联合国人权高专办的评估是西方国家捏造的。但中共说了这么多，却并不愿意退出联合国人权委员会，更不敢与联合国翻脸。陈旭还特别强调，并不是不与联合国整体机构合作，只是不想与人权办公室合作。但西方国家没有理会北京的这一套。联合国人权理事会下周一在日内瓦举行会议，西方国家正在权衡是否就中共在新疆侵犯人权的行为对中共进行谴责并展开调查。联合国人权办公室8月31号发布报告，指出中共对新疆维吾尔族人任意和歧视性拘留可能构成国际罪行，尤其是危害人类罪。上周四，联合国大会任命奥地利资深外交官沃尔克特克为下一任人权事务高级专员。这份报告的后续处理成为他上任后最紧迫的挑战。美国常驻联合国副大使丽莎卡蒂指出，特克必须为世界各地的人权问题发出独立、公正和坚定不移的声音。高级专员必须愿意在任何地方指出侵犯和践踏人权的行为。西方外交官员透露，西方国家正在考虑一系列的决议，包括人权理事会首次就中国问题作出决议，并建立调查机制。中共外交部9月8号举行了一次例行记者会，刚刚走马上任的新发言人毛宁等待回答记者问题，外界也在观察他将为北京当局扮演何种面孔，没料他却遭遇的是冷场。从网络上已经曝光的视频可以看到，整个记者会从头到尾只有寥寥几个记者在现场提了问题，随后记者会陷入了长时间的沉默之中。发言人毛宁先是以低头看手中的材料来消磨时间等待提问，没想到等来的是一片静默。遭遇冷场之后，为了解除尴尬，他又抬起头来，一边环顾四周，一边询问记者们是否还有其他问题，然而台下仍然是一片沉默。又等待了一会儿，毛宁见始终没有人发言，便草草宣布结束记者会，转身离开。当天，中共外交部官网并没有发出这一场记者会的视频，只以图片文字形式进行了回顾，意图避免这种动态的画面尴尬再度公之于众。而这一视频还是在中文网络上被广泛的传播，并引发了众多的嘲讽。网友说，这是恶意不提问，这准备工作显然没有做到位啊，一个自己人都没有安排。还有的说，你问东来他问西，啥都不问多省心，准备了一肚子怼人的词儿，结果没提问，你说着急不着急？记者都不想配合演出了，问了等于不问，答了等于不答，散伙。中共搞防疫封控，给百姓造成无数的人为灾难，一方面拼命作秀，标榜为人民服务。贵阳市花果园小区日前传出视频，约百名防控人员表演以人链接力方式传递蔬菜，号称送菜16000份，被当地官方吹嘘为一股不可抗拒的力量，却遭到了网民的嘲讽。贵州长安网发文，花果园 C 区大白接力传菜，团结就是力量，并显示画面，大白们争分夺秒地接力传递蔬菜，16000多份含有多种蔬菜品种的蔬菜包很快传递完成，形成一股不可抗拒的力量。但是官方这个所谓的正能量举动被网友用至少四段不同角度拍摄的视频揭露其荒诞。例如，运送物资的大货车停靠在马路边卸货，却没有直接开到小区门口。画面中拍到三轮车、摩托车、 SUV 等交通工具，但它们却并没有被用于辅助搬运，似乎仅用于作秀。网民纷纷问道，这是疫区传统的节目吗？车没油了，用手推车判几年？咋不从海南手递手传到北京呢？这是解决就业难吗？既然作假已经被戳穿，还引发了如潮的网络负评，留着只能丢人现眼。目前这篇文章已经被删除了，但网上仍流传着不少截图和视频。在互联网的记忆中，官方封城期间，这类的人力传菜的宣传也曾在上海、西安出现过。网民调侃说，真是笑死，这种自我感动式的奉献，千万不要，大可不必，好吗？
几十人或上百人传菜，人人用手摸一遍，把疫情的温暖传到千家万户。但凡大白走开点，车就开进去了，把白色恐怖传递给每个人。还有人说，这样磨洋工，把一天能干完的活拖三天，还能拿三天的工资，只是苦了老百姓。确实，另一个花果园租户田先生8号告诉大纪元，这么多天了，说送物资，可连一粒米都没有见到过。我们现在真的什么都没有，这两天我吃方便面拉了两天肚子了，有关单位都在踢皮球。加拿大民调机构 Nanos 最新的民调显示，多数加拿大人和美国人认为，中共治下的中国大陆是加美两国最大的健康威胁。来自中国大陆的进口商品应接受严格检疫。这份民调由加拿大民调机构 Nanos 和美国水牛城大学共同进行，是最新发布长达18年的跟踪调查报告的一部分。民调结果显示，59%的加国人认为中国大陆对加拿大构成最大的健康威胁，美国人这一比例为66%。民调还显示，加拿大全国各地受访者认为中共构成最大威胁的比例分布均匀，其中草原省、魁省、卑诗省、安省和大西洋省省份这一比例相差不大。调查还显示，高达65%的加拿大人和45%的美国人认为海关应对中国大陆进口商品集装箱进行严格的检疫。自2014年以来，中国大陆进口商品就代替了墨西哥商品，成为加拿大人最不放心的进口商品。民调还显示，在哪国游客应该受最严格的海关安检问题上，中国大陆再次高居榜首。高达57%的加拿大受访者认为，海关还应对来自大陆的游客进行最严格的安检。而在美国的民调中，中国游客居第二位，仅次于墨西哥游客。民调还显示，43%的加国人在人权问题上和英国价值观最接近，57%的加拿大人和64%的美国人认为，华府应与加拿大政府加强合作。加美两国民众均认为，两国应在边境安全、反恐和能源政策问题上进行合作。还有越来越多的加美民众认为，两国应加强能源合作，减少和取消对中东石油的依赖。以上就是今天的节目内容。节目的最后向您介绍，我们希望之声是美国联邦批准的非营利组织，因为我们想持续的为观众追踪新闻，挖掘真相，所以希望得到您的捐款支持。也欢迎您分享转发我们的节目，谢谢您的参与和关注，我们下期见。